大家好，我是阿特。西红柿鸡蛋汤想要好喝是有秘诀的，学会我这样做出来的西红柿鸡蛋汤，鸡蛋鲜嫩又好喝。首先，我们准备3个新鲜的西红柿。我们挑选西红柿，尽量挑选外观比较圆润的这一种，这种西红柿相较比较嫩一些。西红柿想要好喝，去皮也是一步非常关键的步骤。先在西红柿背部打上一个十字花刀，处理好的西红柿我们放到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加入80度左右的温水，给它烫个5分钟，这样我们的西红柿皮可以轻松的剥下来。全部剥干净的西红柿我们放在菜板上，用刀斜着把西红柿的头部切掉不要，然后改刀把它切成薄薄的片状，再调转方向给它切成小块就可以了。我们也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形状来切。全部切好的西红柿我们先放到一个盘子中备用。下一步，我们往碗里打入3颗鸡蛋，然后加入1勺水淀粉，这样鸡蛋更加的鲜嫩好吃。给它搅拌均匀，我们放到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起锅烧油，先加入少许的花生油，再把切好的西红柿加进来，开中火先给它炒出西红柿的香味，炒个1分钟左右，闻着有香味就可以啦。接下来我们往锅里加入1大碗清水，开大火给它煸煮，边加2勺淀粉水勾芡一下，加入少许的淀粉水，这样煮出来的鸡蛋汤微微有点浓稠，这样的鸡蛋汤也更加的好喝。加入1点食用盐和少许的鸡精，水温烧至80度左右，我们再把鸡蛋沿锅边慢慢的倒入锅中，这样鸡蛋也不容易散花。然后我们用铲子稍微推一下，让调味料融合在一起。出锅之前，我们撒上1点葱花，点缀一下，这样一道美味又好喝的西红柿鸡蛋汤我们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西红鸡蛋汤鲜嫩又好喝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你们赶快在家里尝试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和关注我哦，谢谢你们。